这个周末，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建议大家最好呢还是要有雨天备案，因为现在海警的范围再扩大了。这是晚间8点40分，气象署最新的警报单。目前呢，其实包含了台湾的北部海面，还有台湾东北部的海面，都是属于海警范围。而未来呢，这一个白海豚台风持续往西移动的过程当中，有没有可能路径再稍微的往南收，进一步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还必须要再观察。在过去的几个小时里面，可以发现它的路径有稍微的往南偏一点点。不过现在这个时间点，它预估会开始有一点逐渐要北转，朝西北西的方向来移动。现在距离台湾的距离呢又更近了，大概是台北的东北东方620公里的海面上，所以这条路径如果方向不变的话，预估大概在周日的下半天下午的5点左右呢，将会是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到时候呢，它的整个暴风圈其实是几乎要飙到了整个基隆北海岸一带，相对是比较靠近一点。所以我们透过了 NCDR 目前的最新卫星图，要带您进一步来关心。现在看起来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依旧是蛮扎实的，而且现在还是维持一个中度台风等级，这样子比较厚实的云层呢，预估在今天入夜之后就会开始一波一波扫进来到整个北部地区，降雨就会开始来增加。不过在后续它的移动过程当中，逐渐要往西移动的时候，有没有可能暴风半径稍微的往内缩呢？这也是目前我们进一步要来观察的。但是不管说它的路径是不是有往南收、往北收，或者有没有发陆上台风警报，整个降雨的范围对于北台湾都会是有影响，所以未来的降雨变化又会是如何呢？这个周末就是父亲节，可能很多人原本已经预定呢要准备外出，那么预估呢在北部地区还有中部地区，在明天父亲节越晚雨势越明显，将会有大雨，北部的山区还可能会出现了豪雨。而至于星期天的一整天，同样在整个中部以北地区要注意，山区还可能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可以说是天气东西两样情。东半部地区还可能会有焚风，到了下周一的时候，整个风向比较偏西南风，南部地区的雨开始要进来了。另外像是风浪的部分也要注意，因为现在沿海观测到的浪呢已经是非常的高了，像是澎嘉屿出现了4.1米高的浪高，而另外像是马祖也观测到了3.1米的浪高，这样子的浪高预估到周末还会更加的严峻。至于风力的部分，在今天晚上包含了北中南各地都有观测到9级以上的强阵风，所以提醒大家现在南部地区要注意风的部分，而北台湾要注意风雨，相对在周末都会更加剧烈。时间交还给陈怡。父亲节原本想要出去逛街晃晃，而且放松的父亲们，明天可能这个行程要稍微调整一下，尤其是在北部地区。目前呢，整个白海豚台风呢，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还是维持在一个中度台风，每秒呢近中心风速大概是40公尺，而且现在7级风暴风半径依旧是蛮胖蛮宽的，还维持在280公里的海面上。所以我们看到的这些新闻画面，冲绳这边看起来还蛮惨的，因为这白海豚才刚通过他们而已。目前白海豚持续呢是已经通过了那霸的陆地，逐渐要往西的方向来移动。所以这条路径方向来看的话，预估在这个周末最靠近台湾。尤其现在看起来，海上台风警报的范围是台湾北部的海面，有没有可能进一步发布了路警呢？现在这条路径看起来，虽然说它没有直接碰触到北台湾的陆地，可是真的只差一点点而已，几乎是跟北海岸这边扫过去，所以就算它没有发布路径，对于北部地区的风雨依旧会有影响的。我们透过了影响时序，要带您进一步来关心。如果说这条路径方向不变的话，预估就会在星期天的下午5点左右，暴风圈就会是最靠近北部地区的。因此再次提醒大家，如果说它的路径一旦有稍微的往南收一点点的话，北部地区的风雨预估将会更明显。这个路径有没有可能会往南收？确实还会是有的。因此，未来在这几天里面，我们都要注意中部以北地区雨势相对会比较明显。详细的降雨到底是怎么下呢？雨区预报带您进一步来关心这一周的天气里面，其实从明天的白天开始呢，整个雨势就会越来越明显。台风的外围环流云系带进来
来之后，包含了北部地区、中部山区会有大雨，北部山区还可能会有豪雨。至于在星期天的一整天，就会是白海豚距离台湾最靠近、风雨最明显的时间点，因此北部地区、中部地区同样会有大雨，甚至中部以北的山区还可能会出现豪大雨等级。预估呢是到了下周一之后，整个风向转西南风，因此南部地区的雨这时候才准备要开始。不只是风跟雨的影响，风浪的部分也要提供给大家来参考了。因为像是以沿海的长浪来说，目前呢在晚间最新，像是在彭佳屿已经观测到了3.9米的浪高，新北市的龙洞也有将近3米左右的浪高。这样子的浪高，预估在周末2天还会更加的明显。而至于风力的部分，今天晚上观测到最新，包含了一南一北、宜兰的太平山庄，还有包含了屏东的旭海，已经出现了9级的强阵风。预估这个周末还有机会会出现8到10级的强阵风，因此提醒大家，这个白海豚现在持续逼近，这个周末风雨会更加明显。以上是这节最新。我发现呢，大部分的观众朋友们都对这个白海豚台风没有感觉啊，因为呢，今天24节气的立秋啊，结果受到白海豚台风外围沉降的影响。第一个，今天给桃恰痒痒；第二个，温度超级高。今天的最高温啊，尤其宜兰花莲啊，出现了焚风的现象，像是宜兰的东澳啊，今天的最高温37.9，花莲的富原37.6，宜兰人工测站36度，马祖36度，然后台北34.8度，这样的一个天气，怎么会让大家有感呢？但是呢，淑丽透过这一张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卫星云图叠加了，就是呢雷达回波图，要告诉大家，今天深夜开始，白海豚的第一波比较明显的外围环流就要影响到北部的天气了。差不多今天深夜开始啊，其实受到呢第一波这样，有没有看到这一条？有没有就开始啊比较主要的，而且呢比较大的降雨就会开始出现喽。因此呢，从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甚至明天白天，雨会怎么下，我们真的要好好的提醒大家注意看、注意听。来，雨区预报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受到呢现在啊，其实今天都是一些最外围的外围云系的影响，因此呢，今天呢虽然下了一点雨，但是也让大家没有感。但是呢，从今天晚上、今天深夜到明天清晨开始，第一个你会发现，整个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先从北部下，甚至就连中南部地区局部都会出现这种间歇性的降雨了。那明天来说的话呢，就是越晚雨越明显，越晚雨越大。特别是呢，明天就是父亲节的假期，我们一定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哦。特别是在中部以北，如果就降雨来说，还是这一波的降雨热区，那整个中部以北雨势都会比较大，甚至尤其在山区，也就是呢上一次巴威台风雪山山脉迎风面的地区，我们还是要再次提醒呼吁，还是要提高警觉，因为啊这一次呢，整个从明天礼拜6到后天礼拜天，事实上都不排除会有豪大雨，甚至呢局部还有可能会有大豪雨发生的机会。雨讲完了之后，我们要来提醒的就是风跟浪的部分了，因为现在啊整个白海豚台风距离台湾啊还有680公里哦，但是今天呢在台东成功附近海域啊已经出现了6.5米的浪高了。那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当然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浪就会越来越大。那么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中央气象署对于明天早上啊清晨这一段时间波浪预报的部分，整个台湾的沿海，特别是在北部跟东北部沿海都是呢有4到5米的浪高。当然呢，因为今天啊台东成功这边就已经出现了6.5米，所以局部地区甚至不排除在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也会有出现6米以上的浪高。风的部分呢，大家可能呢现在完全没有感觉，对不对？好，那淑丽要告诉大家，明天早上这一段时间，随着台风啊逐渐的在接近，那么因此风也会
会呢越来越强。那明天早上啊，风力预估的部分，北部地区啊，预计就会有7到8级的强阵风哦。那还有呢，一南一北都会是这一次呢风的强风区，所以除了北部地区之外，南部像恒春半岛也同样会有7到8级。然后呢，高山的部分，尤其中央山脉棱线的部分呢，也要注意，在明天早上就有机会5到6级。那当然越晚这个风还会更强，所以这次在整个父亲节假期，尤其礼拜六、礼拜天，看起来有些地方，尤其北部沿海，甚至是强风豪雨的，大家提高警觉了。时间交给叶涵。